大家好，我是家电小王。有网友私信给我，洗衣机电路板是怎么工作的？今天想借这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洗衣机电路板控制部分的工作原理。我旁边有一块洗衣机电路板，我就以这块洗衣机电路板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块洗衣机电路板包含了这边的电源电路、电源检测电路，这边的水位检测电路，芯片旁边的复位电路，还有门锁安全电路，这边的控制电路。控制电路包含控制电机、排水阀以及进水阀。在这里这块板子，我们只要掌握了它的电源电路、电源检测电路以及控制电路，基本上这块板子90%的问题我们都可以给它解决。接下来我来讲一下这块洗衣机的电源电路。我们知道这连角是220伏的进线，220伏的进线通过这边压敏电阻电容，把220伏的电压输送到这个变压器的初级，变压器的初级通过变压成一个10几伏的交流电，10几伏的交流电通过这边几个二极管进行桥式整流，整出一个10几伏的直流电。这个直流电大约是15、16伏的样子，夹在这个电解电容两端，这个地方是3段稳压器7805，这个7805稳出一个5伏电压，5伏电压夹在这个电解电容两端，这个电解电容把5伏的电压就输送了这边的芯片，给芯片提供工作电压。我们知道这个电解电容有一个15、16伏的直流电，这个芯片就是检测这个电解电容15伏的电压，从而感知220伏电压输入正不正常。如果220伏输入不正常，那么这个电解电容两端的直流电就不正常，从而把这种信号传输给这个芯片。这个芯片感受到电压如果超出微处理器内部工作范围时，芯片就会停止工作。接下来我把这个板子给它翻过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5伏电压检测部分有哪些电子元件所构成。电路板我现在已经翻过来了，这个就是电解电容，这个电解电容有一个15伏的电压 R3N2 是一个分压电阻，这个地方有一个3极管，这个地方还有一个电容，这个地方也有一颗电阻 R38， 电压高低的信号就是通过 R38 把这种信号传输给这边的芯片。15伏的电压通过 R32 这个电阻进行分压，到了3极管的 G 极，同时又给 C23 进行充电。当 C23 电压达到一定值以后，这个3极管就会导通，把这种信号传输给芯片。3极管导通的同时， C23 电压开始降低，当降到 0.7 伏以下，这个3极管就会截止。这时电路板的芯片就会根据电压的高低来判断出输入电压交流电高低，从而判断出220伏电压输入正不正常。当220伏电压输入超过微处理器工作范围时，这个芯片就会停止工作。这个就是电源检测部分的工作原理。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控制部分，其实它的控制部分非常简单，这个是一个可控硅，这边是控制角，这边是火线输入，这是输出。我把翻过来给大家看一下，我就以这个可控硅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主要构成有这边一个可控硅，这个地方有一颗电阻，还有这边上一颗3极管，这个地方一颗电阻，还有这边的芯片所构成。芯片会发出一个100赫兹的高电平控制信号，通过这个电阻给这边的3极管，通过3极管进行放大，把这种信号传输给这边的可控硅控制角。这个时候可控硅它的输入角和输出角就会导通，把220伏的电压输送到电机。在这里面，电机的正反转就是通过2个可控硅交替的输出信号给2个可控硅，2个可控硅交替的输出220伏的电压到达下面的电机，电机完成正转反转。好了，今天这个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我这个视频能帮到大家，也希望大家喜欢。喜欢的话请点个关注、转发、评论。我是家电小王，再见。